为什么一个为新加坡效力了20年的政坛高层，会因为几则手机上的不恰当讯息，在48小时内瞬间跌落神坛？黄总理在镜头前面亲口承认了他拼命的想要保住这一位但最后他不得不亲手斩断他的政治生涯。如果你以为这只是一场单纯普通的政治花边新闻，那你就完全没有看懂新加坡这座国家机器的运作底层逻辑。今天我们就来好好的分析一下那些真正的背后的东西，不谈那些枯燥的什么官方声明啦，我们直接抛开这个深度的去拆解一下这场震惊新加坡的政治风暴。这套不留情面的体制究竟是保护了新加坡，还是正在逼疯他的精英们？看完这支影片，你将彻底明白，在顶层的权力场中，真正的死罪从来不是犯错，而是越界。那么，我们先看一下黄总理他是怎么样回答记者提问的。在很多地方，也许你只能看到一些2分钟1分钟的一些剪片。今天我带你看一看他的整个完整回答这件事情的问题。在正式进入今天的话题之前，我想发表一个简短的声明。刘姐热炒店是我正在自己经营的另外一个频道，目前我已经开始陆续的在这个频道上更新新的我的一些内容，而并不是一些我的老内容。所以如果您想看到不一样的内容的话，可以去刘姐热炒店这个频道去看一看。在这里我要对这么多年以来一直长期支持我、喜欢我的朋友们表示最深刻的感谢，谢谢你们的支持以及陪伴。那么刘姐热炒店的开幕也是为了让我的频道不至于哪一天突然被消失掉，所以如果您喜欢的话，欢迎您光临刘姐热炒店，也欢迎您订阅刘姐热炒店，当然也更加欢迎您如果喜欢的话转发一下刘姐热炒店的内容，点赞评论。当然如果有一天我开通会员的话，也希望你们能够大力的支持。 Thank you for the question. It was asked earlier too, so it's an opportunity now for me to answer both questions about Prof. Faijal's resignation. It has come as a shock to all of us, and I met the group of Malay Muslim leaders yesterday. I know many are still coming to terms with what has happened. I understand the sentiments fully. When I first heard about the matter, I felt the same way. As PMO had shared in our statement, we first realized this issue when this lady emailed to us complaining about Faijal's interactions with her. It was a very detailed email containing all the details, screenshots, contents of the interaction. When I first saw it, my initial reaction was disbelief and shock. I thought that the contents were fabricated. But as it turns out, unfortunately, they were genuine and the interactions did take place. Some have asked if the consequences were overly harsh. Let me put it this way. First, Faisal himself, reflecting on the matter, realized that it was not tenable for him to continue as an office holder and as an MP. His explanation is that he was trying his best to manage what he felt was an awkward situation, and he did not want to abruptly cut off the interactions with the lady. But he made a very serious mistake, and he accepts that he made a very serious mistake in engaging her, even when the nature of the interactions crossed the line. And he also accepts that his responses, his interactions with her, objectively speaking, were questionable and inappropriate. And that's why he asked to step down. And he asked and requested for privacy for himself and for his family. And we have respected that request as much as possible. Second, I have tried my very best looking at the matter to see if there is a way for him to continue in office even after all that has happened. But remember, this is no longer a private matter between two private individuals and two consenting adults. A complaint has been made against him. It has entered the public arena. And that's why we have to undertake this objectively, undergo a process where we listen to both parties, and we certainly took pains to listen to
Faisal's explanations as well. But after doing all that, we also have to look at the evidence and the facts. And when you look at the evidence, you look at the facts, it is clear that his conduct had fallen short of the standards that were expected of him. I shared this also with a few key colleagues in my team. So they reviewed the evidence independently, and they agreed with the same conclusion. And that's why I agreed with his decision to resign. It's the right course of action to take. Thirdly, and to the question that was posed, if this matter had happened to any other MP in the PAP, we would have done the same thing. The same process, the same standards would apply, and the same consequences would have followed. Yes, Faisal is the minister in charge of Muslim affairs. He has responsibilities as minister. There are expectations of him from the community, but our standards would apply to every PAP MP in the same way. I know it's very difficult and painful to lose someone like Faisal. I fully understand that, and I fully understand also the outpouring of support and sympathy for him from Singaporeans and especially from the MM community. He has done good work wherever he went as MP and as office holder. And nothing that has happened, this incident, does not in any way diminish the significant contributions he has made to Singapore over the past 20 years. Under these circumstances, I fully recognize that there may be a temptation for us to see if we can make an exception for him. But I think doing so will only cause more damage and harm to Singapore. In the end, we look at the evidence, we have to do the right thing, and we have to continue to uphold the trust that Singaporeans have in our political system and in our public institutions. It's very sad, it's very unfortunate, but we have to move forward from here. 在进入深度分析之前，首先我要想说一下，黄总理这段发言相当的再一次的体现出新加坡政坛、新加坡政府、新加坡执法部门，他们并不是一个没有人情的世界。他也说过，他也尝试着，他也想过有没有办法能够保持他的职位，能不能保住他，但是他经过了非常的深思熟虑之后，才没有办法做出了这个选择。就再一次说明，很多人会说新加坡啊很冷血啊，很独裁啊，这完完全全不符合独裁政府的任何一点特性。那么首先我们来分析第一个核心问题，这一切到底为什么会发生啊？想一想，一个在政坛已经摸爬滚打了20多年，经历了无数大风大浪的内政兼国家发展部的政务部长，怎么会犯下这种几乎是新手级别的致命错误？这位费舍尔教授啊，在辞呈中解释非常令人寻味。他说自己是为了处理一个尴尬的局面，或者说不想突然切断与这位女士的互动。那么这个话听起来呢，就像是在有一点狡辩了啊。如果你真正的了解政治人物的心理学，你就会发现这个背后隐藏着一个政客最致命的职业病，就是权力讨好症以及边界感的丧失。很多人会说新加坡人边界感太强了，不近人情，但有些时候必要的边界感还是应该有的。这就是职业、专业以及不职业、不专业的区别。在新加坡啊，这个基层的议员和部长们都被赐予了极高的期望，他们被要求必须要亲民啊，要倾听啊，要随时随地为这个选民解决问题。而这种长期的这种服务型政治的训练，会让政治人物在潜意识里面产生一种错觉，就我不能冷漠，我必须要回应啊。所以当这位女士开始与他进行频繁的线上互动时，我们的费教授他最初的想法可能真的只是想展现自己的亲和力，或者是试图用一种比较温和的方式来安抚对方，但是他忘记了，在数字时代，权力的光环会放大一切私下的交流。非常的遗憾，不论他的初衷与否，事情确实也发展到了今天这一步。当一个掌握着重权的部长，你们想一想啊，在深夜的时候，用私人手机回复讯息，这种权力地位极度不对等，
会让普通的这种这个嘘寒问暖瞬间变味，这不是这种单纯的一种私心了，这是一种对现代数字通讯边界感缺乏的表现。权力让人产生了一种虚幻的控制感，他以为自己可以像在接待选民啊活动上一样游刃有余的安抚每一个人随时可以抽身这个想要离开怎么样？但是他错了，网络讯息时代是有截图的，数字足迹是无法被抹除掉的。当他发现情况已经失控，想要踩刹车，试图切断联系的时候，对方感到了被抛弃，或者是愤怒，反扑就这样开始了。非常非常的遗憾，这场风暴的起因本质上不是一场精心策划的政治阴谋，而是一次可以说是一种权力以及人性弱点在数字空间里面的完美翻车，车祸现场。那么面临这个突如其来的致命危机，新加坡政府和黄总理是如何面对此问题的呢？在这里我们看到了人民行动党，也就是这个 PAP 极度冷酷也好，或者怎么样也好又极度精密的危机处理机制。黄总理第一时间收到包含截图和详细内容的电子邮件的时候，他的真实反应他自己也说了是震惊以及难以置信。确实这东西如果是一般人看到的话，我觉得也会有一种这个无法想象，不敢相信甚至于一度以为是伪造的。这说明什么？说明即使在权力核心，这种破坏体制纯洁性的行为依然是不可被预期的。但是接下来的操作就是教科书级别的制度凌驾于个人的模式了。黄总理没有选择内部压下来，也没有选择独断专行不独裁 OK， 而是立刻启动了防火墙机制。他自己也说了让团队中几位核心的成员同事对证据进行独立审查。记住了是独立审查每个人都独立的去调查。这一步非常关键，他把一个可能演变成总理个人对部长的信任危机，转化成了一个组织体制对成员行为的客观评估。最精彩的博弈在于黄总理口中的一句：“我曾经最大努力想看是否有办法让他留任。”这句话充满了智慧以及人情味。我一再说人情味，人情味，因为一切都是以人为本。新加坡本身治国也是以人为本的。他在告诉所有人，我们是有血有肉的。我们看到了这个费教授过去20年对马来穆斯林社区的这个巨大贡献。我们不是冷血的机器人，但是这是一个巨大的但是 OK。当这个事件从私人领域跨入到公共领域，当投诉信摆在总理办公桌上的那一刻，人情就真的是不能再谈人情了。这就是 PAP 的治理底线、底层逻辑。私德瑕疵如果能被内部辅导并停止，它可以是私事，但是我老外一旦引发了公众质疑，一旦触碰到政府的公信力的红线，那么体制机器就会无情的碾压。所以内政部长尚木根的表态更是直接定调双方互相指责骚扰，那就交给警察去处理。这就意味着政府已经彻底剥夺了费教授作为高官的任何特权保护伞，因为已经移交司法部门了。所以面对问题，新加坡政府的态度是一定要把这个烂肉给挖出来，哪怕它连着心脏也必须得切除，因为保住一个人的政治生命代价是赔上整个国家制度信仰的话，那么绝对是不可以的。接下来我们来看一看第3点，解决此问题可能带来的后果。这种所谓的这种，大家应该知道，在三国里面有一个故事叫做诸葛亮挥泪斩马谡的这个故事，对吧？这个事情其实也有点类似了。
到底会引发出如何的这种连锁反应？短期的阵痛是绝对的啊！费教授他不是一个无名之辈，他是 社区的重要领袖、政治领袖，是基层连接这个政府的关键纽带。他突然一下政治死亡，直接在内阁和基层留下了一个巨大的权力以及信任的这个真空。虽然黄总理立刻点名了另外几位来这个接手和安抚，但是要知道，社群内部的错愕啊、惋惜甚至是不解，是需要一段时间去消化的。这对即将面对大选的4G、5G 领导人来说，无疑是一次意外的失血。但是从长远的战略角度来看，这个后果却是人民行动党维持其这个治理的合法性的绝对基石。如果今天黄总理为了这个20年的这个所谓的功劳人啊网开一面啊，没有功劳也有苦劳嘛，他毕竟服务了20年。如果他网开一面的话，那么这只是个留职停薪啊，或者内部记过，然后再去想办法把这个事情过去以后，再让他重新回到位置的话，如果这样做的话，那后果将是灾难性的。这会向全体新加坡人民传递一个致命信号：原来高官是可以有豁免权的，原来 PAP 的白衣服是可以有污点的。还是那个话 ，PAP 不是没有反对党 ，OK， 就是一定是有的。破例就是摧毁体制，这场危机的严厉处置，反而变成了一场最强有力啊政治宣传。他用一位资深部长的政治生命祭旗，向所有在任的官员发出了最严厉的警告：在公信力面前，没有任何人是不可缺的。在这种处理方式的后果之后，是进一步强化了新加坡政府在全球投资者、所有的外资啊和本国国民心中的形象。这依然是一个非常高度可预测、高度透明、零容忍这个政府部门。这台机器的无情，我们说它无情啊，无情之有情了，无情也正是它最值钱、最值得我们学习的地方。那么血淋淋的教训摆在眼前，未来该如何防范类似问题再次发生？依赖个人道德自觉已经被多次证明不可能100%可靠，即便大多数人还是可以守得住道德底线的，但不能代表100%。未来的这个模范机制必须从制度的这种强化性，就是强制性制度隔离和这个数字通讯规范一定要双管齐下。首先，政治人物们必须建立起绝对的通信防火墙。部长和议员在处理这个选民事务，甚至于面对疯狂支持者的线上互动时，绝不能再使用不受监管的私人社群或者是个人号码进行1对1的这种深度交流。所有的基层互动都求助或者是回应啊，都必须全面转向由团队管理的官方账号。这不是为了摆官威啊，而是为了保护官员自己。团队的介入不能这个过滤掉所有别有用心的骚扰嘛，因为有些人可能是真的是设下一个圈套嘛，也可能在官员可能出现判断失误的时候，可以成为一道阻拦。这也是为什么我们在加拿大工作期间，我们工作里面很多的通讯都是由工作账号建设的。我们跟学生，因为我是在这个处理学生的这个学生会嘛，我们跟学生会说了，我们学生会所有学生不可以用私人的这个 social media， 这个叫什么呢？这个聊天社群软体去私下交流，工作事宜一定要通过我们官方认定的几个这个媒体啊，这个社交媒体去进行沟通。所以其次啊，政治新加坡要重塑这个政治服务的边界感啊，人民行动党长期强调的这个无微不至的基层服务必须进行现代化的定义以及更新。官员需要接受专门的数字时代危机培训，要学会如何在不显得傲慢的前提下坚决果断，就是对于这种不恰当的这种私下的这种互动行为说 no。必须在体制内明确一条红线，任何带有情感暗示、
私人生活牵扯的这种对话话题，只要发生就必须立刻上报备案。只有把模糊的这种人际交往转化成清晰的行为准则，才能避免下一个费教授再次掉进同一个泥潭。那么我们要把视角拉高一点，看一看世界上其他一些国家在类似世界上是如何做得更好的，能够带给我们什么样的启发。OK， 首先我们要想，如果我们拿台湾做对比的话，你会发现非常强烈的反差啊。在台湾，如果爆发类似的政治人物不当的讯息或者绯闻事件，通常的走向是这个政论节目那直接就是炮轰当事人出面道歉啊、鞠躬啊，甚至痛哭流涕啊、打感情牌、背情牌，或者干脆就是硬凹到底，把问题推给在野党抹黑政治等等等等。如果当事人有足够的这个选举实力和这个派系的背景的话，风头一过，往往还能华丽转身，换个位置继续当官。这种处理方式非常有戏剧性，充满了人情世故和这种政治算计在里面。但是代价是什么？是民众对政治人物道德底线的彻底麻木，把政治看成了一场娱乐秀。确实，现在在台湾很多政治已经被人们当娱乐去看了。有一些地方，有一些县市，哇，老啊，这些领导人自己本身已经是，对吧？大家都知道我在说什么。但是如果我们要寻找更好的例子，我觉得还是要看北欧，因为我一直觉得北欧各国的这个清廉度是非常之高的。我多次说过，北欧像芬兰啊、瑞典啊、这个挪威啊这些国家，其实新加坡我觉得有很多地方是借鉴芬兰、瑞典这些地方的啊。所以我们要看北欧的话，你如果看芬兰或者这个瑞典啊，他们也做得非常好。不是因为他们的这个官员道德就更高尚啊，这个芬兰人就被这个瑞典人就更高尚，而是因为他们从体制上根本就剥夺了官员犯贱的这种隐藏空间啊。北欧有一个非常极度严苛的这个透明法案 ，Principle of Public Access。OK， 在瑞典的话，几乎任何部长、公职人员的公务往来讯息、邮件，甚至是与公务设备相关的通讯记录，几乎都是默认对公众和媒体开放的。这意味着什么？这意味着当一个瑞典部长在手机上打字的时候，他潜意识里面就知道这句话有可能出现在报纸头条之上。北欧国家的逻辑是什么？防范丑闻的最好方法不是等事情爆发之后再去严惩，而是让秘密本身无法生存。新加坡模式呢，目前呢是后置的严惩，当然新加坡也有防范了。你犯了错、犯了规，我不管你是谁，绝对砍掉。而北欧模式呢，可能更加的前置的透明，我把你所有的通讯和行为都放在阳光下，透明，让你从一开始就知道你的每一句话都将成为呈堂证供，就不敢也无法建立那种私密越界的这种所谓的灰色关系。所以总体而言，费教授的这个事件绝不是新加坡政坛的一个终点了而是一个残酷的一种压力测试吧。黄总理用一场虽然是不留情面，但是又非常有人情的政治切割，守住了人民行动党的底线。但未来的挑战在于，面对越来越复杂的数字化社交环境和人性的脆弱，新加坡或者说 PAP 不能仅仅依靠出事后的这种挥泪斩马谡，是不是？更需要从各个好的地方，像北欧这地方，从这个透明机制中吸取更多的灵感，建立起更强大的这个事前防护网。毕竟，培养一个部长需要20年，甚至更久，而毁掉他真的只需要一个按钮，这就是权力的代价。这也是新加坡这个国家为了生存必须吞下的苦果，也是必须要进步的。我相信新加坡这样的精英政府、精英治理模式，一定会学习到更好的这个方式方法，去 prevent 去防御未来这些类似事件再次发生。这个事情如果还有下文的话，我们还将继续去跟踪。我觉得一个国家的最高领导人能够就这个事情回答记者问，能够非常坦诚的用人话，这黄总理说的每一句，我觉得都非常的贴近生活。不懂有多少朋友能听懂英文的我觉得黄总理用的英文里面也是非常的，就是朴实，没有用一些华丽的言语去把这个东西用的非常的官方，非常的这种怎么说 official，
就我觉得这就是非常贴近人民，就是老百姓，每个老百姓看到这一段，如果你懂英文的话，都能听得懂，对不对啊？所以说，我觉得黄总理今天这段话，拿出来给你们看一下，我就觉得，因为泰剧让我觉得很多政府应该好好学习一下类似的处理事情的方式方法，也给一些其他国家做一个借鉴。当一个这个总理也好，领导也好，这个总统也好，或者是高官也好，主席也好，出来讲话的时候，用真的人的方式口吻去说话，不要一说到话就是知乎者也这东西然后弄点成语，还把字给说错了，那简直就是 OK。那么今天的问题，今天这个话题就聊到这里，有什么想说的，我们接着聊，接着说。要想想，要想。